哦，喂，哎呀，你差点栽上下去，你知不知道？戈壁滩上的杨树如果没有顽强的生命力，是很容易被大风活生生的吹断的。而这些断了的杨树枝，对于我85岁的爷爷来说，又是夏天生火最好的原材料。爷爷，我现在知道你为啥非要来捡树枝，这也太多了吧？对呀，马上回去已经夏天，烧柴火都够了。我阿爷现在非常的快乐，又给把木上的板脚雪清理干净了，又把柴火烧上了，一举两得，太攒劲了。你有这些那个你让啥哈菜，你再不要拿脚踏了。慢些，踏不动算了，踏不动放弃爷爷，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踏不动也没人说你。哎呀，不踏啥？看这老汉犟不犟，脚踏不动又准备拿手撇呢。撇不动不撇了，爷爷，来呀龙来了，啥哈来弄？啥哈？你来把这个弄一下。哦，喂，哎呀！哎呀！我说了不要弄了啊，爷爷。一举三得。你差点栽上下去，你知不知道？栽下去我爬起来了。你现在不要弄了，好，我们人挺多的了，我们来试，你不要来试了。我好干了。你这样的话不让你干了，你他妈骗那个能行的吗？不骗了。根本一点儿都不听话的爷爷呀！你看，我就知道他直就看上这根最大的木头了。这个太重了，我跟你俩一块搞。坚韧不拔、乐观积极、大爱，这些美好的品质在这一刻在我爷爷身上真的体现得淋漓尽致。我愿种树的最疼的人。爷爷啊，松子多就是好，人多力量大呀。你一声令下让拾柴火，你看你的松子们一满都来了。我两个弟弟，刚才风太大了，吹断好多树。爷，你看我捞了这个大木头。热了哦，爷爷够了，爷爷，路上这大树茬子都拾完了。怪不得我爷爷在羊场不喜欢种杨树，杨树漂亮是漂亮，但是容易松动，但是榆树就结实一点。我小姑他们还在结。